漫漫人生，总以为美好的遇见是一朵明亮的蓝莲花在清澈中曼妙绽放，却不曾想到它会把灵魂的伤感带入根深蒂固的不归路。尘世浮华，阶前月下，风舟摆渡，多少如花的心事随云漂泊，溅落在浩无边际的相思池里。请支持我，请点击 subscribe， 再按小铃铛，按这里看更多同系列影视。